当男朋友睡觉打呼噜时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了？做梦了？哎，我在。宝宝，你跟你打呼噜吵来着？是。行，那怪都说了，在这可别就不打呼噜了。宝宝，这打的真的控制不住我自己，要不我还是小 OK 了，别吵到你的孩子。哎，等等，没有看你的可怜啊，那给你试这个。啥呀？意思那呼吸机。